绝了，也是有彼得后书、彼得前书都有写到啊。看见这个看见呢，彼得前书、彼得后书也看见。此词原文看见不是看见，是看见，是很少看见，未出现在其他地方。就是说，其他书信啊，保罗书信是不会写这些字看见。他看见的原文是讲看见，就是很少看见的意思。是保罗不会不会用这样的字的，这样字也是不会用的，是彼得用的。爱弟兄，另外在新约中也用过3次。爱弟兄好像是他常常要用的字眼来的。无瑕疵，无玷污。彼得前书、后书比较对。还有我们来看犹大书，犹大书也是我们要查考的书信来的啊。接下来我们查考书信，本书有许多经界与犹大书相似，因而有人以为本书常引用犹大书，其实刚刚相反。因本书作者彼得是在耶路撒冷沦落之前殉道，而犹大书是写在接近耶路撒冷沦落年间写成。并且本书论记假师傅的出现和其陷害人的道理是采用将来式的，表示将来出现的，不是现在。而犹大书劝勉书信谨记先前使徒教训时，却引用了本书的3章3节说的话，显见本书应在犹大书之前，且证明犹大也承认本书是使徒的著作。就说呢，解释一下可能太深，解释一下，就说有人说，哎呀，你会看到，如果你读彼得后书和犹大书呢，因为它的相似度有70%是很相似的。有人说，哎呀，可能彼得前书、彼得后书不是彼得写的，是抄的，是抄犹大书写的。但是有个问题你要解决说，彼得后书写成的日子比犹大书还早，犹大书怎么可能去抄彼得后书呢？不可能，以以日期来计算不可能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看到一样是我们扳倒，就是说彼得后书是抄来的，道理是被扳倒了，明白啊？大概这个重点有没有 ？OK， 里面有我分3个主要的课题彼得后书里面有3个重要的，一个是因群，就是不然啦。第二个课题要讲的就是假师傅咯。第3就是基督的再来了。我们稍微看一下，我不用解释，因为我这边已经解释了，不用再多解释，就读过带过。我们看因群啊，如果我们的信心是真实的，就能够在行为上得到印证啊。信心没有行为是死的啊，我们有讲过了，所以这得到印证。如果信徒在基督里勤奋长进，他就不会后退或被假先知、假师傅欺骗诱惑了。所以你们一定要认识神的话语，一定要读圣经。很多人被诱惑，很多人被假的道理啊，那些都是因为没有读圣经的，都是听来的。哎呦，某某牧师这样讲啊，某人这样讲啊，他们当某人讲的话是权威，麦克赞这样讲啊，完蛋了你应该说圣经这样讲，圣经这样解释，圣经这样。很多人跌倒而没有根基，是因为他们听人讲而不读圣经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问题。重点，成长是重要的，信仰是从信心开始，到有爱众人的心才算成熟。我们不断成长，就要认识神，跟随他，牢记他的教诲。我们必须顺服主，应切地追求长进。这个是，就说在基督里，你听了耶稣之后接受耶稣进你之后，如果你不长进，你不读，你不追求，你不认识神啊，完了。所以为什么呢？有些基督徒，我告诉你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如果你不长进，有2个可能，要你就让神大大使用。如果你不长进了，你就变蛇堂了。你蛇堂就是你被魔给利用了，你被魔给利用到不知道。我不是乱讲的，还记得有一处圣经这样讲。然后有一天，耶稣来到众人面前，问门徒：“你们跟我3年半了吗？对不对？”耶稣差不多要死了。人说人子是谁？耶稣问门徒，别人讲不对，所以人子，人家问我，人家说我是谁？有人讲人家说你是先知啊，有人说什么啊，有人说什么？只有一个人，
有一个人有属灵眼光，他站出来，就是彼得说：“你是基督，永生神的儿子。”他有属灵的眼光，可是这一刻他很属灵，下一刻他就变成很死肉体了。为什么这样讲呢？然后耶稣就从这延伸到耶稣说：“我将来呢，我要被人家出卖啊，然后我要被钉十字架啊，我3天要复活啊。”然后彼得怎么反应？不可能，不能这样！耶稣你不能死！他拉着耶稣的手，然后耶稣怎么说？哎呀耶稣安慰他，不要哭了，不要哭，没有关系的。他不是了，耶稣转过指着彼得说：“撒旦，魔鬼，退我去吧！因为你体贴人，不体贴神的旨意，有没有？你要你就很属灵，让神来使用。”大大来重用你，不要呢你就给魔鬼利用。彼得被魔鬼利用到没有，都自己都蒙查查，不清不楚，直到耶稣转过向彼得，耶稣在骂彼得吗？不，耶稣在骂彼得背后的灵，魔鬼，撒旦魔鬼推我去吧！你不体贴神，你体贴人，你有2个选择而已。基督徒，兄弟姐妹。你要你就很属灵，让上帝来使用你，不要你就成为魔鬼的工具。常常呢，最头痛的就是那些基督徒不属灵，常常被当成魔鬼的工具，常常攻击教会啊，攻击兄弟，做别人的绊脚石，这是很头痛的。你嘛信主，你嘛收文机，你嘛信主嘛博情机，哇，你真的是绊脚石来的，你不能解释的。这魔鬼做魔鬼的工具，他们被魔鬼重用都不知道，是吗？所以我们去下去。假师傅，彼得警告教会要提防假师傅，这等人为自己的地位而感到自豪，放纵情欲，又鼓吹人不用遵守十诫。他指出圣经所漠视的圣经是我们的权威，借此对抗假先知。重点，基督徒需要有属灵的洞察力，才能抵挡假教师。若我们坚守神的话，拒绝歪曲真理的人，他能将我们从假教师的错谬中拯救出来。真的，尤其是现在的2000年的教会，我们看到很多的假师傅出来，用这个假师傅有特点的。然后我在上课，我等下 call 给你。我们有看到呢，我们看到有几样东西，尤其是现在的，你看呢，你会看到假师傅的特点。那我们看下面，我们就能看到假师傅是怎么样。你是假师傅，你要注意，你要提防这样的假师傅。OK， 就是假的老师我也是老师是真还是假，你一定要去衡量，要去判断，要挨去情况所以你会看到呢，现在为什么我很反对，就是说很多人现在教会是讲掺水的福音要紧的啦，耶稣爱我常讲了，耶稣爱你是好人你免那么讲，耶稣对你的罪并不是很在意，只要你爱他，你心里面有他，你偶尔犯罪是应当的，你自己是个罪人，这样掺水的福音，就是说人就不需要悔改了，不用守十诫了，什么都不用了，随随便便都可以的过清清菜对的对，这随随便便信耶稣也是很随随便便的。现在我们看不到在我年代之前，我读了很多的。如果你读教会历史，你读教会为什么那个时代为什么大复兴？好像最近我才介绍给陈富顺传道读那个叫芬尼美国的兴奋家，到今天为止都没有人 break 他 record， 他一生人里面带了100万人信耶稣。这是这个时代人家是只想赚100万的钱，而不是赚100万的灵魂了。但是这个人他活了80多岁，他的夫士里面35岁他才认识耶稣，哇！所以你不老，他35岁才信了耶稣，才
传福音才开始传福音，到80多岁50年间，他总共带了100万人灵魂信耶稣。很多人也有人带过